Hello，Hello，hello， 欢迎来到新一期。今天我们要吃的是泸溪河。昨天我终于下定决心，排了1个多小时的队，买到了我心心念念的泡芙。另外，我还买到了他们家所有我当时能买到但是没有尝过的东西。我们现在就抓紧时间尝一下味道吧。首先，当然要来吃一下我们的泡芙。它这个泡芙是按斤卖的，但是基本上都是买一盒或者是更多盒。其实我昨天刚买到的时候我就尝了一个，但是没有冷藏过。今天吃起来里面的奶油就是冰冰凉凉的感觉。它这个泡芙皮其实挺厚的，然后会有一点点的油。不过奶油很好吃，是那种牛奶味特别重的奶油。单吃奶油的话，其实会有一点甜，但是因为这个泡芙皮有一定的厚度，所以吃起来会中和掉里面那个甜。他们家的奶油真的给的挺多的。我上次吃那个巴黎味甜的泡芙，里面的奶油吃起来就奶味很重，但是会很轻盈，这个就会稍微偏厚重一些。我觉得泸溪河的泡芙皮吃起来，吃少了觉得挺香的，但是吃多了会觉得有点腻，因为感觉它的油太多了。它那个口感很像那种气孔很多的面包。但它的奶油真的蛮香的，就尤其是冷藏过后，吃起来很像那种牛奶冰淇淋的味道。因为泡芙真的是我昨天排队排最久的一个产品，就是我把所有东西都买完，还在那儿等了20分钟，等它出炉。我昨天刚吃到的时候觉得挺值的，但是我今天再吃，觉得虽然奶油很好吃，但是可能不会再去排那么久去买。它这一个泡芙还挺大的，就是感觉一口塞下去有点困难。我觉得一整个吃下去会有点腻，因为它的皮儿其实挺油的，然后里面的奶油有点厚重，至少一点里面的奶香味还是挺香的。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他们家的王牌桃酥，我一共是买了2种，一个是原味的，一个是核桃酥。因为中关村的店只有早上10点去才可以买到咸桃酥，先尝一下原味的吧，这个带芝麻的是原味的，刚才掰那一下看起来还挺酥的。哇，是真的酥，是那种超级绵的酥。昨天它刚出锅的时候，我其实尝了一下热乎的，我觉得热乎的会多一点油香味儿。这个凉掉的虽然也会尝到它那个桃酥的油味儿，但是更多的是那个酥绵带给你的那种口感上的爽感。我之前其实，在苏州的时候吃过一次泸溪河的桃酥，但是当时我是买了咸口的，我觉得那个给我的震惊和冲击感更强。那个咸桃酥吃起来就是厚版的葱香饼干的感觉。今天是第一次，我很认真的尝它这个原味的桃酥，我终于能理解为什么昨天去买的时候有很多那种上了年纪的叔叔阿姨会去买很多桃酥，因为他们家桃酥真的就是典型南方桃酥的代表，根本不用你用牙齿去嚼，你用嘴巴抿一下，它那个桃酥就会在你嘴巴里面化开，化成颗粒状，然后就吃下去，满满的都是油香味儿。就是面粉和油的香味儿，还会掺杂了一些那个芝麻的香味儿。那接下来我们来尝一下核桃酥，看它们俩的区别是什么。哇，它直接在我手里面碎掉了。这里面好像是加了花生和核桃。我刚才那一块刚好吃到核桃，所以会有核桃的清香。为什么我觉得核桃酥比这个桃酥更绵一些呢？就它那个酥软的程度会更高一些。我不知道是个体差异还是品种的差异，我感觉核桃酥会比这个原味的桃酥更绵软一些。
我感觉核桃酥会比这个原味的桃酥更绵密一些。我感觉核桃酥会比这个原味桃酥更酥软一些，它真的就是入口即化的那种酥。这个还需要你进嘴抿一下，这个就是你吃到嘴里面，它就会在你的嘴巴里面化开。而且因为我本身挺喜欢吃核桃的，我觉得核桃的味道烤完之后是那种清香味儿。但是如果不是很喜欢吃烤过的核桃的人，建议大家选择原味桃酥。这里面核桃还给的挺多的，可以看到肉眼这种核桃颗粒。感觉这核桃酥的含油量也没有这个桃酥的油量大，不知道会不会更健康一点。哦，对了，他们家的桃酥，因为我在等泡芙，刚好看到他们在那个操作台里面操作，我看到他们那个桃酥好像就是冷冻烘焙品，这可能是直营店的一个好处吧，保证了口味的统一性。接下来我们来尝一下他们家的蛋糕类，这个已经变得很丑了，它好像就是叫原味蛋糕吧。这中间也是没有加馅儿的，就完全是这种普通的蛋糕。我感觉这下面还会湿润一点，但是这个皮儿的上面部分就会特别的干。里面的蛋糕体摸着是那种软乎乎，然后很湿润的感觉。还可以，鸡蛋的香味很足，我觉得比那个鲍师傅的原味蛋糕好吃。但吃多了觉得还有点甜，甜度有点高，感觉上面这种是因为有点烤过了，会有一点点的糊味儿。就最普通的海绵蛋糕，可以吃出来那种鸡蛋的香味儿，缺点是有点甜。那我们来试一下他们家的枣糕。从掰的手感上来说，我觉得枣糕会比这个海绵蛋糕要稍微扎实一点。这个比我想象的好吃很多哎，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刚吃第一口的事儿，我觉得它甜度不是很高，红枣的味道又很明显，里面还有一点点黑糖的味道，上面是撒了这种花生碎。有花生颗粒的地方就吃起来很香，它虽然摸起来没有这个海绵蛋糕湿润，但是总体也是非常湿软的口感。这个甜度真的挺低的，比我之前吃过任何在外面买的枣糕甜度都要低。我觉得这个挺优秀的，是我意想之外的好吃。我其实觉得枣糕很甜，吃多了就会很腻，但是我刚才吃这半块，觉得它一点都不甜，就是很清新的红枣和一点点黑糖的味道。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他们家的桂圆核桃蛋糕，没有闻到什么桂圆的味道，说实话。不过你要单这样看的话，是可以看到它的桂圆肉的在里面。即便我现在吃到它的桂圆肉，我也没有尝出来桂圆的味道，我就觉得上面那层核桃挺香的。而且这个蛋糕体整体有点偏干。感觉就是一个有甜味儿的，然后偏干的蛋糕，上面是撒了一点核桃，如果没那个核桃的话，这蛋糕估计没几个人能吃得下去。他们家这三款蛋糕的话，这个是最湿软的，这个其次，这个就，然后我个人觉得枣糕是最好吃的，它里面的这种枣的颗粒真的是带枣肉的，而不是那种枣皮。那接下来我们来尝一下他们家的糕点产品，先来尝一下这个凤梨酥，它这个皮儿真的超级软，里面的馅儿闻起来不太好。我觉得他们家的凤梨酥不应该包凤梨馅儿的，这个酥真的超级好吃，就是那种厚一点的黄油饼干的味道，黄油味超级足，但是里面这个凤梨，我觉得有点酸。单吃的话也觉得到后面酸度太高了。
像是那种发酵很久的凤梨罐头的味道。但这个壳真的超好吃，就那种厚厚的黄油曲奇饼干的味道，奶香奶香的。我没有吃过那种正宗的台湾凤梨酥，我不知道里面的馅儿是不是真的应该这么酸，但这个不是太符合我的口味。一整个吃下去，到后面也会觉得有点过酸了，而且那个馅料的口感特别像在嚼柚子皮，我不是很喜欢这款。如果它能包成别的馅儿，我觉得挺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他们家的蛋黄酥，内馅儿的话就是蛋黄和豆沙，它这个蛋黄看起来很像我那天吃的细沙蛋黄的月饼。我觉得一整个吃的话，感觉有点糊嘴，就特别厚重的感觉，又分不清楚到底是这个皮儿还是这个豆沙馅儿糊到了上牙颏。我本来以为他们家蛋黄酥的皮儿会是那种苏式月饼就很酥的那种，但是我吃起来觉得挺绵的。里面蛋黄的话是磨成那种细沙沙，虽然没有我之前吃的那个细沙蛋黄那么细，但是也属于比较绵密的馅儿，而且咸蛋黄味很重。它里面这个红豆沙的部分，其实与其说是沙，不如说是红豆泥，就特别的绵密的泥。整体的甜度不是很高，里面咸蛋黄的咸味还挺明显的，但是可能是因为它的皮儿也是绵的，然后红豆馅儿又是那种很绵密的泥，所以吃起来有点儿粘上牙颏。那最后我们再来尝一下他们家的这个绿豆冰糕，我这个是买的原味儿的，因为之前有被味多美的蔓越莓绿豆冰糕伤害过，所以先买原味尝一下吧。他们家的绿豆冰糕是不单卖的，不像这种点心，你要多少就可以给你称几个。绿豆冰糕是按盒卖的，一盒大概是半斤左右的样子。掰起来感觉没有那么绵密。吃起来也没有那么的绵密，我觉得它是属于那种有存在感的绿豆冰糕。但是牛奶的味道和绿豆的味道都很重，应该是黄油带来的奶味儿吗？这个还蛮清爽的，虽然会有一点甜，但是至少吃一个不会觉得腻。他们家绿豆冰糕吧，也不是不绵密，就是。是那种需要咀嚼的绿豆冰糕，就有点像你吃牛奶软糖，然后吃到最后需要咀嚼的那个感觉，捏起来特别像橡皮泥。相比之下，我还是更喜欢鲍师傅的绿豆冰糕，那个绿豆冰糕真的是有惊艳到我，你吃下去之后抿一下，就会在你嘴巴里面化成你分不出来组织的东西。吃这个吃多了还是会腻的，特别像吃稻香村枣泥味儿的东西粘你上牙颏的感觉。那总结一下，在我今天吃的泸溪河的九款产品中，我个人觉得比较值得推荐的是他们家的核桃酥和枣糕。至于他们家的泡芙，我觉得奶油是我喜欢的类型，皮儿的话有点过油了。如果没有太高的等待成本，可以考虑尝试。然后原味桃酥、绿豆冰糕、原味蛋糕，还有蛋黄酥的话，大家也可以尝试一下。不过凤梨酥和桂圆蛋糕，我就不推荐大家购买了。今天这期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要记得关注和三连。下期我们再吃点别的，下期视频再见哦，拜拜。